用生命劝化人的小鸟。林先生最喜欢的嗜好就是打鸟，他经常拿着气枪去树林里打鸟，而且每次都有收获。哦，林先生啊，你背着枪又要去打鸟吗？是啊，今天休息，我想去山上打几只鸟。林先生，前几天你不是才去打过鸟吗？是啊，不过我只要有时间就喜欢拿着气枪去山上打鸟的。打鸟是我最大的嗜好。你不知道啊，林先生的枪法很准的，每次都能打许多鸟。这我当然知道，因为林先生经常拎着一包鸟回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，太好了！今天这里的鸟可真多啊！哈哈，打中了！哈哈，真多的。哇，林先生，你今天的收获可真是不少啊！啊，今天山林里的鸟特别多，我打中几十只呢。啊，好可怜哦！你看林叔叔的枪法多厉害呀，一天能打中这么多的鸟。林叔叔，你为什么要打死它们呢？它们那么可爱，又不会伤害我们。虽然小玲的话让林先生感到有些愧疚，可是过没几天，他又寄养了，于是又带着气枪到山林里打鸟。然而这次林先生在山林里的经历却改变了他放弃打鸟的不好习性。咦，这是什么鸟在叫啊？声音这么好听，我在山里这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听到这种鸟叫声呢。哦，在那里。好漂亮的小鸟啊！这么漂亮的鸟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。今天一定要把它打下来不可。该死，竟然逃走了！我就不相信今天打不住。别跑！小鸟飞了一段距离之后，似乎累了，它再一次停在了一棵大树上。啊哈哈，这次你逃不掉了吧？真该死，又让它跑了！好可恶的鸟，今天我非要把它打下来不可。小鸟飞了一段距离之后，又停在了一棵矮树上。而林先生也再次追了上来。嘿嘿，这一次我看你往哪儿跑！就在林先生聚精会神瞄准那只漂亮小鸟的时候，一条蛇从草丛缓缓地靠近了丝毫没有察觉的林先生。这个角度实在是太好了。小鸟，这次你死定了！矮树上的小鸟突然发现了正在靠近林先生的那条蛇，它急忙从矮树上飞了起来，然后在林先生前方不停地发出一阵阵急促的叫声，似乎是在提醒他有危险。不好，被发现了！太棒了！
打中了！啊，蛇！嘿！难道刚才那只小鸟是在提醒我有危险？否则，它看见我拿着枪，应该会飞走，而不是一直在我面前盘旋尖叫啊！林先生想到这里，连忙跑到那只小鸟掉落的地方。那只小鸟还没有死，它躺在地上看了林先生一眼，目光中透露出很不解的样子，接着就慢慢合上了眼睛。这一刻，小鸟不解的眼神让林先生感到震惊。对不起，小鸟，对不起，是我做错了，我不该打你啊，小鸟，对不起。从那之后，林先生开始认真思考自己为什么这么爱打鸟。他终于明白自己做错了。小鸟和我们一样善良，有感情，自己不能杀害这些可爱的小生命。那是林先生最后一次猎鸟，为了弥补自己过去的错误，他开始买来许多被抓小鸟来进行放生。林先生，你拿这么多鸟要做什么呢？我要将它们带到山林里去放生。啊，放生？林先生，你不是最喜欢打鸟吗？怎么又会想到要放生这些鸟呢？我想清楚了，这些鸟儿和我们一样是善良有感情的，我不能为了自己的喜好而伤害它们。过去我打死了那么多鸟，现在我想尽自己最大的力量去拯救它们，才能弥补我过去犯下的错误啊。佛法有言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小动物也一样，它们虽然不会说话，但是它们的心念却可以唤醒我们，让我们从错误中回头。